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玉芳，欢迎大家收看《生活智多星》。根据世界卫生组织的调查指出呢，全球罹患失智症人口大概有5500万人，每一年呢花在失智症上的照应成本呢，大概有将近35兆的台币。换句话说，到了2030年的时候，全球失智症的人口就会大增40%。很多人都说，其实要预防失智症呢，跟你好好吃饭有关系。怎么说呢？赶快来请教一下今天的两位专家。首先为您邀请到的是我们的牙医师赖文绍赖医师，各位观众大家好。还有我们的营养师肖伟林杯盖，大家好。杯盖，你的名字真可爱，是从你的发型来的吗？对，就是国中开始就这样子，然后朋友就叫我杯盖。该不会你的偶像是诸葛亮吧？哦，不是啊，就这样比较好整理。哦，真的、啊，太可爱了，真的很杯盖耶。好，这杯盖是一个年轻的营养师，等一下来跟他好好讨教这一方面。不过我们先来请教一下我们的赖医师，难怪以前的人都会常常听人家形容老人家是老懵老，哎呀，跟人家夹头刀呢，哈，所以如果老了还可以拨头刀的话，表示他咀嚼能力很强，他还脑筋还非常的清楚。我们其实，在我们的门诊里面，其实有些长辈都让我也很佩服。虽然70岁了，或者是80岁了，他牙齿至少还有20颗以上，那就是厉害，是不是？对，20颗，很不错了。如果我们要算，我们80岁牙齿还要维持20颗以上，这是卫生组织的目标。那其实我看一下他动作来看诊，动作也很轻巧，也不需要人家扶。所以我在回想说，是不是牙齿好的人，他的日常生活都可以自己打理，甚至说，他比较不会失智，甚至说他对一些慢性疾病都能够有一些预防的效果，对，所以我从这身上我觉得有道理，对，所以你知道现在的我们都会说这个好好吃饭，如果你咀嚼好的话，可以预防失智症。可是你知道，就是你年纪大了，你身体难免会有点退化，对，所以万一如果你的咀嚼能力本来就已经退化不太好的话，如果他只能吃一些软烂的食物，这时候要怎么烹调比较好？烹调上面的话，基本上一般来说，就是我们如果是牙口不好或者是手术完的人，我们通常就是会依照它的质地跟性状来做区分啦。那可以分成大概几种类别的食物。那食物最常见的就是我们牙口是好的，正常人就是可以吃正常饮食是没问题。他如果今天是术后或者是他牙齿本来就有问题的人呢，我们就是有几种饮食可以分享给他，就是像有软质食物，或者是所谓的剁碎食物，还有像是所谓的泥状食物。那软质食物来说的话呢，基本上就像是我们一般常吃的米饭，或者是像是一些炒蛋啊，或者是煮的比较软烂一点的，像红萝卜这种的呢，就是可以给一些比较刚开始术后然后恢复期的时候可以吃。那再来呢，就是像剁碎食物，就是切的比较细碎一点。那简单判断的方式就是你舌头去压，它可以碎掉。这种食物呢，就是也许他今天牙口比较不好，那就可以再选择更细致一点的剁碎食物来吃。那像稀饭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还有像是我们常使用到的，像还有茄子也是算比较软烂一点的食物。那最后呢，就是泥状食物，就是真的也没办法咀嚼。那这种呢，就是常发生在就是比较年长者的部分。那他通常在吃泥状食物的时候，就会搭配一些增稠剂啊，就是避免他呛咳的问题。那泥状食物通常我们就是在医院都是用果汁机去打。那常见的还有像是浓汤也不错，也可以增加一些像是热量的摄取，因为浓汤有勾芡，或者是用一些淀粉类的食物，所以就是这些食物呢，可以供大家做一个参考。既然我们都说要预防失智症，要好好的咀嚼食物，但可能还是有一些条件上的差别，比如说它的退化了，它就不太好咀嚼的时候，还是可以好好选择这些食物质地是对的。但是其实还有除了这个食物的选择之外，其实还有一口好牙这件事情是很值得我们来讨论的，对不对？对。那当然上了年纪，很多人就会戴这个活动假牙，或者是植牙，对不对？当然这个老人家呢，他们在刚开始使用这些活动假牙或植牙的时候，他会很担心说，这花好多钱做的，花我儿子好多钱哦，那要小心用这个牙齿，不能让它都坏掉，所以他反而还不敢吃硬的东西，都选软烂的食物吃，这样是对的吗？赖医师？好，来，其实我们把它想成自然牙，我们给它一个咬合的分数好了。我们自然牙我给它打100分。那有些人因为缺了一颗牙做固定式的假牙，不管是牙桥一颗的，我给他打75分。那如果是部分活动假牙，那还有一些牙齿，那没有的话用
活动式的，那我们给他打50分而已，那你有没有看过完全都没有牙齿的病人，他就戴那种全口活动的假牙，那个分数我大概就给他打25分。哦，这么差啊？他牢靠性，我阿嬷就这样每天要拿起来洗，是不是？对，所以你遇到阿嬷这种病患，你只能说煮的食物真的是比较要软一点，可他吃它硬的，他的牙床会摩擦，会有点疼痛。如果疼痛感，当然就影响他的食欲。所以，但是你如果没有这些活动假牙给他辅助，他可能连吞都没办法。所以等于说，我常常跟别人讲，你不能再咸了，你再咸的话就没有东西好吃了。所以，就算你做了活动假牙，你还是要先从软的食物开始，先去适应。那我也听过说，适应久了半年、1年以后，他觉得比较硬的，连啃个瓜子他都有办法。那我替他鼓掌，就代表他已经适应这种工具了。所以，好的假牙需要医生，也需要病人的互相配合。你有什么疼痛跟医生反映，他帮你调整。那你要肯戴就是一个好的假牙。你不肯戴，那什么都是假的。真的，而且要好好正确的使用它。戴假牙或者是植牙，不就是为了要好好吃东西吗？对。说到吃东西这件事情，我们刚刚说帮长辈选择食物的质地上面有分这几种嘛，对不对？这个，但是呢，其实老人家不只是食物质地的问题，他可能是因为味道退化，口味他就会比较重。要不然他吃不出味道来，所以他可能会煮太咸，吃太咸，可是这个时候对身体又不好，那该怎么办呢？营养师，基本上老人家都是因为味觉会退化嘛，所以他们就是在食物摄取上面，一方面有可能也是因为不善于表达，所以他没办法选择自己想吃的食物。所以这个时候呢，就是会建议大家就是从色香味的部分来做一个调整。色的部分的话，其实蛮重要的，就是你看起来要漂亮嘛，要好看。配色要好看，那像是如果全部都是深绿色就不好看，那我们可以搭配一些红黄色的像是南瓜或者是红萝卜来做一个，或者是彩椒等等的食材来做一个调整，这样子，那就是颜色让它好看一点。那香味的部分的话，因为大部分的老人家都会下重咸嘛，但是下重咸吃豆腐乳啊、酱瓜啊，这种钠含量就太高，那反而对他们身体可能有高血压等等的问题发生，所以这个时候就可以透过一些天然的辛香料来做一个调整，像是肉桂或者是八角等等的来做卤味的东西，来增加一些口感，让他们有一些变化，那他们可能适口性会更好。然后再来就是像柠檬汁，其实有些老人家对酸其实是敏感的，那也许也可以做一个提味，那这些东西都是一个方法。但是味道的部分来说，因为他们味觉退化了，所以我们还是要特别注意一下，就是不要下太重口味的东西。那透过烹调方式，或者是用红烧等等其他方式来改变食物的性状或者是颜色，也可以增加他们的食欲。所以这个变成是晚辈在长辈的食物上面要多费一点心思，这就要费一点心思，但也不是太困难，对不对？其实也不会很困难。对。只是花点心思，但是就是以老人家来讲好了，假设他牙齿上有缺陷，他会常常我们刚刚说80岁以上有20颗就很厉害了，但是他还是损失了快将近10颗嘛，对不对？但是很多长辈就会觉得说，哎呀，那个植牙很贵啦，活动假牙不方便会痛啦，所以他很容易选择什么，你知道吗？欲缺不补。对，反正这里掉2颗，我就用左边的这2颗嘛；右边掉2颗，我就用上面这2颗嘛。对，其实这样子会造成其他的后遗症。对的。那我们先看这个图，假设我少了1颗牙，相邻居的前后的牙齿都会倾斜，甚至连上面牙齿都会移动。那一旦移动离开它原本的位置，其实就会容易有缝。有缝，接下来产生的是容易塞。但如果没有马上去清得很干净，其实就马上蛀。所以我觉得它就像个连续剧一样，就一直演下去，让牙齿好像骨牌像一直坏下去。所以回头来，小仓告诉病人，你坏那么多牙齿，当初缺了1颗牙，赶快补起来，不就什么事情都没了？有点后悔。对，人生这种单程票，所以。宁可就是说有缺牙的地方就赶快的就医，然后把它补起来，这些后续的问题就少很多。因为它如果是牙齿缺牙不补的话，第一个它容易蛀牙，对，卡残渣，对不对？然后它这个会影响它的咀嚼，对不对？然后这个脸会歪。所以我们刚才讲的，就是说如果靠左边单边咬多了，其实左边的脸颊它的肌肉也会过度的发达，所以国字脸就产生了。对，而且你这个。欲缺不补，很可能就是你的胃的消化系统也会受到影响，对不对？好，那当然就是牙齿不好、咀嚼困难，是很多老人家
的通病啦哈，但是他们又不能吃太圆形的食物，所以你这时候会发现很多老人家都喜欢吃什么？吃淀粉类的食物，稀饭啊、面条啊、馒头啊、沾豆浆啊。对不对？所以久而久之呢，其实在营养的摄取上就不够了。所以这边就要请教营养师，有什么办法可以帮帮他们？其实饮食上面，我们还是回到所谓的6大类食物跟所谓的3大营养素的均衡为主。那蔬菜的部分，有些老人家可能都没办法咬嘛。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用像是浓汤，刚刚有提到的，像是菠菜浓汤，也算是一个增加膳食纤维摄取的一个好方法。那再来呢，就是最近有流行一个叫绿拿铁。那绿拿铁其实也是可以增加一些像是水果跟深绿色蔬菜的摄取。那用喝的其实也是非常方便。那最后刚刚有提到，就是老人家很常吃稀饭类型的淀粉类食物。那这种淀粉类食物其实长期吃下来，虽然也没有不好。但是呢，我们其实可以多换一些方式，像是用蒸的地瓜，或者是南瓜，或者是马铃薯，来换一些方法，然后来让老人家的变化性多一点。那用蒸的其实也是软软的，也是好吃的，所以是适口性应该也还不错。好，那这个刚刚提到一口好牙，第一个它可以预防失智症，第二个它可能对你全身上下的这个营养或健康都是很重要的一个守门员。但牙齿要怎么样好好的保护它？我们先休息一下。好的，大家都说这个工欲善其事，必先利其器啊，要有好的咀嚼，当然就要有一口好牙。但是您知道吗？台湾有将近90%的人口都有蛀牙的问题，而且跟现在是这个高龄化的社会，越来越多人有装假牙的烦恼，所以我们来请教一下赖医师啊，台湾的牙齿问题有多严重？我先讲，有牙周病的比例大概有7到9成，那蛀牙率当然更不用说，也是到9成多。但是蛀牙没有关系，你要去看医生把它补好就没问题。牙周病有没有关系？但重点是要寻求医师的协助。牙周病是一个不会好的病，不会好吗？近视也不会好啊。说的也是，近视可以动雷射啊。所以牙周病我们是会去治疗，让它维持到一个平盘，让它不要再恶化。但是最重要是要教导病人回去如何去维护自己的环境，如何去清洁，如何去清了才会干净，然后也要教育病人说每3到6个月回来复诊，然后帮他再做深部的清除。那平常的清洁靠他自己，那累积到6个月左右的结石，让我们牙医师帮他去除。那当然有些病人如果喊到痛才来找我们，太慢了，基本上都是需要做根管治疗。那有些病人说躺在治疗椅上，我帮他洗牙，然后有5颗蛀牙，哇，怎么那么多？其实浅深的蛀牙是不会痛，所以必须要靠牙医师去在做例行的检查发现的时候，就把它补起来，一样恢复健康了。所以不要吝啬每半年就去给牙医师去做一个好好的清洁，然后小病小毛病就赶快去除，然后当缺牙的地方也要慎重的把它预缺赶快补起来。对。而且像牙齿这样子的问题，其实你年轻的时候就要有概念，因为你等到老的时候才说我要好好洗牙，每半年去洗牙一次，刷牙一次，没乎。我真的觉得来不及，对不对？所以这个应该是从年轻的时候就要养成固定每半年去看牙医的一个习惯。所以我想现在很多教育环境也不错，就是鼓励国小国中都例行的，像学校每年的寒暑假都会发个单子，有没有去给牙医师检查？其实它是一种良性的互动啦。对，然后让小孩子从小就例行的说，有个观念，时间到了，我该去检查了，要注意一下。对，那其实我想说，我们有时候6点多的观众大概都是上班族比较少，所以都是银发族，所以我也想说，你可以把这个观念告诉我们家里的一成员，趁年轻，趁小孩子一样，都是赶快把好的卫生习惯、好的口腔卫生，从小就把它基础打好。对。那当然，这个牙齿不好呢，就会这个造成很多长辈就会食欲不振，就胃口差啊，或者是吃不下啊。所以是不是可以这个从烹饪的角度来帮我们修正一下？
烹饪的部分是没有问题，就是对于食材的处理上面，只要调整的话，适口性一定会比较好。那主要呢，第一个是刀工啦，就是我们在所谓的蔬菜的烹调上面呢，刀工很重要嘛。那我们要顺着跟纤维以垂直的方向来做就下刀。这个动作呢，我没有想过这件事，那个菜拿来，我想怎么切就怎么切，原来是有方法的。像我们看红萝卜，它其实斜刀切之后再切圆片嘛，就是椭圆片，然后再切丝。其实这个是可以把它纤维再切得更细一点点。所以透过这种方式，也可以帮助民众吃一些原型食物，然后还可以吃得顺口。那就是也透过刀工的部分。所以你知道，就是很多人都说这个红萝卜就是滚刀块，是不是？就是把它纤维是切的这样。这种方式是先切成斜的，就是椭圆片，那滚刀块又是另外对，然后再切细丝，对，再切细丝也是一个方法。然后这个是青椒，对，青椒是这样切，就顺着它的就是不是这样切，对，是这样切断它的概念。对，好，来了，高丽菜来了，高丽菜原来是这样切啊。对，它就要顺着它的就是它的叶脉的那个方向走。哦，所以这是可以切断蔬菜的纤维，像老人家在咀嚼上就比较好入口。对，不会觉得渣渣的。对，可以从一个原型食物的概念来吃，就不一定说一定都是要吃流质或者是软质剁碎，这样子也不好。那这几招就是教会我们了哈。那过去这个口腔医学不够发达的时候，不管你是牙痛还是你松动，都是医生都会跟你说来拔牙，造成很多老人家就会觉得说，哎呀，我不要看牙医啊，因为一去看牙医都叫我拔牙啦除非是牙痛到受不了能脱，不然就是可以能脱就脱。这样子如果一直拖下去有什么风险？都是恶性循环。所以其实有些小毛病好处理，但就是因为怕，然后又因为交通不便，或者因为小孩子白天上班，然后没有办法没有人带我去。所以我觉得身为银发族真的是有点吃亏了。所以但反过来，趁年轻的观众如果能够从年轻开始把牙齿顾好，那我认为说银发族的观众其实自己本身因为时间更多，因为退休了，所以你刷牙的时间会更长。那有些毛病真的还是要靠牙医师来帮你处理。但是牙医师本身是医者父母心啦，不会说轻易就拔牙，能留一定帮你尽量留。然后当牙齿用了40年、50年、60年了，其实也有到齿牙发秃的阶段。所以当你要做活动假牙，一定是把那些不能用的牙齿先去除掉，留下好的牙齿当支撑点来有个钩子勾住。所以就多配合医生的指挥，就是说配合医生。那我想给你下一套的牙齿，让你能够进食，让你能够有点营养，我觉得比什么都还重要。所以什么样子的情况是真的需要拔牙？我认为一旦牙齿摇晃很严重的，华佗在世也救不了。所以那种牙齿摇的不要舍不得，该拔就拔。所以牙周病是很严重的时候一定要拔。对，确实是严重的牙周病，但是一般病人不要误会说你自己有牙周病的就是要拔，没有，有分轻度啊、中度啊、严重。那你自己去判断，只要来回有摇晃0.2公分以上的牙齿，大概都是救不了。对。那智齿呢？这个问得好。我想也利用这个机会跟大家讲句正确的观念，智齿这种要么就完全长得很正，让你刷得很干净，有机会有能力去刷干净就留它。另外一种是完全埋在肉里面很深的地方，你都看不到，但是不容易生病，也不会蛀牙，那就留它。但是大部分不用特别把它挖出来。对，那个产生的伤害性更大。我个人4颗都埋在很深，都没有长出来吗？对，因为空间不够。不是我的意思说，不管你空间够不够，它想长它就长啦。没有，有些是角度的问题，但是水平躺着，你想出来，像站起来，它也不会站起来，不会，躺着就躺着了。那介于这2个之间就很尴尬了，要出来不出来，像45度，对，那边就容易藏污纳垢，对，没有人有能力去刷到那个死角。很多病人说我没痛啊，我怎么拔？我说就算你今天没痛，你过了20年，48岁也痛啊。对，所以就看你怎么去看待这件事情。你早拔，伤口愈合快，因为年轻。早拔你那个长骨头的能力强。然后你拖得越久，那个塞东西，我常常跟病人讲，就像火。你不要只以为火会烧到智齿而已，它也会烧到前面好的牙齿。所以我常常遇到一些案例说，
照了 X 光片，反正智齿没蛀，反正是前面那颗牙被他害到。哦，就刷不干净。对，而且他看不到在背后，像我们洗澡的背后一样，所以照了 X 光片，最坏的结果2颗牙都救不了，都坏了。那我常说就像留酒留成仇了。那我就有点按耐不住说，你就18岁认识我，早点被我拔掉。不就是保留一颗好的牙？那原本就不该留的智齿拔掉，一切都好了。所以我会安慰他，你总会当人家爸爸妈妈、爷爷奶奶，把这个家训传下去，这一代算了，不可能再长智齿了，你就让下一代要有这种观念才比较对的，对。那有一些人天生就是齿列不整，你会希望他能够矫正他的齿列，还是说有的人就觉得说啊有虎牙有什么了不起啊，就这样啊？问得也好。你齿列不正也不会痛，只是美观。但是清洁方面死角一定很多。你不要有很大的信心说我一定可以克服这个障碍。我们人不可能每天都处于巅峰状态，不可能吃过东西就刷牙，对，好，是不是？对，所以但蛀牙不可能一天就形成，所以我认为说，如果齿列不正的病人，就算你勤快的刷干净，我大概估35岁到40岁间就会开始出现一些蛀牙了，这是时间累积的问题。那反过来，这个病人如果在20多岁大学生的时候就把齿列排整齐，他一样刷牙，其实比较好清洁，他往后的蛀牙率会比较低。但是一般会来做齿列矫正，不外乎就是乱跟爆。可是我们都是要拔掉4颗小臼齿，才能解决这乱跟爆的问题。家长在旁边都舍不得。现在想想很庆幸，我28岁那年把智齿给拔掉了。对，好，那么请教一下我们的营养师肖营养师啊，这个拔完牙的时候吃东西真的很痛因为那是一个洞，有没有哈？所以吃什么可以让伤口愈合快一点？基本上可以分成3个角度来介绍，一个叫做质地，然后再是温度跟口味。那质地来说的话呢，就是我们尽量挑刚刚前面介绍的软质或者是流质的，刚开始结束的时候。那再来呢，温度的部分就不要太热嘛，我们就是以温的或凉的为主。那口味的部分呢，就是避免辛辣的食物。那再来呢，就是有些食物可以帮助伤口愈合，就是维生素 C 含量高的食物，像是一些水果类、柑橘类的水果，或者是奇异果这种比较好咬的水果呢，我们就可以往这个方向走。对，那基本上透过这些方式，你就可以避免伤口恶化，然后就可以帮助我们伤口愈合。那很多人都觉得缺牙没什么可是上了年纪你就知道缺牙的问题是大得很了所以如果这个对健康的这个影响也很大，要怎么样好好的照顾我们的牙齿呢？我们先休息一下再回来。好，那个牙齿拔完之后，饮食上也很注意。这个牙医师也给我们一点建议。终于你讲到我的专业了。你把它想成我今天被一个医师拔完牙，我第一个去想到的是我如何止血，对不对？我纱布要咬好，我口水要吞，我不能讲话，我不能漱口。这个漱口对伤口来讲是个禁忌。这个漱口的动作会让伤口更容易流血。所以有常说，为什么拔完牙半夜找不到医生挂急诊？其实到了急诊，他也是拿个纱布给你咬。顶多的没有什么叫止血针，就是告诉你口水要吞，要干燥，它才会止血。麻药呢，大概2到4小时才会退。退了以后肚子会饿嘛？我相信一般的病人第一餐没有胃口，不吃了。或者我会鼓励他，就是喝点豆浆、鲜奶，有点饱足感就好。像麻烦是我吃完总是嘴巴会脏啊，又有伤口，我怎么去清？我都告诉病人，其他牙能刷的轻轻刷，伤口大概1天到2天避开，避开，因为你不小心戳到伤口，它就在流血，你会紧张。那这2个礼拜伤口还在，没有那么快愈合，那我都会鼓励他用漱口水去杀菌。刷牙其实隔2天3天伤口轻轻刷就可以了。但是要做到很彻底、很敢去刷，还是有点心理障碍。所以这2个礼拜就用漱口水来辅助它的清洁，甚至给它杀菌。那饮食通常拔完牙，我们不会鼓励他大鱼大肉，他也没胃口。辛辣的食物不要去刺激伤口比较重要。然后你说补充一些高蛋白，让它伤口早点愈合 ，OK。
好，那最重要是要干净，不要让它有伤口感染，让它不要说吃完东西渣渣都卡在那个伤口周围。第一天是不敢去漱口，可是第二天以后，伤口愈合大概几层2、3层以后，或者1个礼拜7层以后，就可以慢慢的去轻轻去漱口，让伤口的周围是干净的，它才会好得快。那当然有些案例是他不敢刷，也不敢漱口，也不敢用漱口水，那个伤口周围就有些食物卡在那边。你把它想成肉原本要愈合爬过去的，因为有食物在那边，它爬不过去，它伤口会长得慢，长得我觉得不漂亮。所以重点就是要保持干净，对，这还是很重要。对。那其实我要不要决定要拔牙齿，或是我决定要不要植牙，或者是做活动假牙，内心里面都会觉得很挣扎，因为我不知道就怎么选择对我来讲，对我的健康影响来讲是最好的。对，我们早期还没有在植牙发明之前，缺一颗牙是做3颗牙桥。那当时也只能这样做，没有什么其他选择。那现在如果有植牙发明的，这样就有2个选择咯。牙桥就是前跟后要磨牙。好的牙齿磨是真的有点可惜。那植牙是不用磨。那如果牙桥装上去，你要用牙线，不好清，因为下不去。那植牙是单独像手指一样独立的，你可以用牙线去清。如果这2个病人拿来实验20年后，植牙的病人比较不会蛀牙，不是因为植牙植得好，是因为它好清。对。那你想想看，大家观众朋友，你的门牙为什么到现在很好？到50岁、60岁，因为它没有被磨过。甚至它是单独的，你觉得有时候塞东西一清就干净，所以这样长期比下来，真的是植牙的优点比较多，但唯一一个缺点，它价格比较贵。那牙桥还有一个缺点，它又有个杠杆原理，有时候咬前面点，有时候咬后面点，刚装不可能马上就会松。我认为再怎么认真做的牙桥，大概第10年你会出现一个问题，这有点松了。松，你不要以为说拿下来再粘就好，其实松的过程中就已经蛀了一点。你说的是假牙？对，就这种做牙桥式，是做牙套的那种。对，所以牙桥到最后，其实你想，寿命10年，你10年后还要再换一副，再10年还是换一副，你这样加起来的费用不会输给一开始植牙的费用。选择植牙。对。那如果现在预算，我可能20年后可能会植牙，我应该现在就开始存钱，是不是？那时候就不用担心了，好不好？好。所以这个大家可以选择自己想要的方式。对。刚刚我们有提到说，这个牙齿如果不好的话，跟失智症会有相关联，因为你咀嚼不好嘛。但是现在也是有一个这个研究证实说，长辈的缺牙数如果多的话，他也很容易罹患这个阿兹海默症，是这样子吗？是的。好，那我们其实最常遇到的就是说，缺牙的老人家，我觉得最大的问题是，他营养比较先不良了。第二个就是他肌肉的萎缩。肠胃的开始的流失。好，因为他肠胃道不好，所以等于说他的体重或者他的四肢的运动或者行动开始会比较不方便。所以我认为说，活动假牙其实如果说针对大家能够接受的程度，还能够去戴，我们尽量给他戴，让他有个咀嚼。那常说，咀嚼能不能促进的脑部的刺激？一定有的。那么刺激咀嚼肌一定有的。那么刺激肠胃道，多一点纤维类的，让他的肠胃蠕动再正常一点。所以我觉得，银发族的观众们其实不妨对自己善待自己一点，对。而且要提早部署，对，要提前部署，对。这个预防这个失智症或者是阿兹海默症这些疾病的话，大家常提到说饮食上面要特别注意，那最好用的就是地中海饮食啊。但是如果这个地中海饮食没有严格执行对的话，其实也会造成伤身的效果，对不对？对。那地中海饮食基本上就是3个原则，一个是用好油。然后再来就是避免加工类的食物，然后尤其是加工类的红色的肉类之类的。那再来呢，就是还有像是要增加我们的蔬菜水果摄取。那好油的部分呢，它定义其实就是在于一些单元不饱和脂肪酸的油脂，我们要吃多一些，像是橄榄油，或者是像苦茶油也不错。但是呢，像我们常用的大豆沙拉油，其实不是一个好油，它是属于 Omega 6的脂肪酸的油脂。那它其实在我们体内是促发炎的效果，所以会尽量建议要避免大豆沙拉油。说什么油？大豆沙拉油？对，就是一般我们常用的沙拉油，因为比较便宜。阿公阿嬷特爱用大豆沙拉油啊，因为它比较便宜，然后再来是烹调上面又比较不会有味道，所以比外面市售的，像是外面在餐厅常用的也是沙拉油。所以这种油其实
少用一点会比较好。那如果自己在家里可以用，就是往橄榄油或者是苦茶油来选择会比较好。那再来呢，就是有些炒饭啊、炒面都会用猪油嘛。那猪油其实是属于饱和脂肪酸含量高的油。那它其实跟我们胆固醇的增加有关。那也有研究显示说，在所谓的阿兹海默症上面也是会有一些负面的效果，所以会建议就是尽量也是要避免使用一些动物性的油脂。然后再来呢，就是加工类的食物就不用说，因为钠含量太高了，这个我们要尽量避免。那增加蔬果的摄取呢，一方面是增加所谓的膳食纤维的摄取，再来是钾的含量也比较高。那我们体内钾含量高的话，它可以帮助我们排钠，也可以减少一些像是中风、高血压等等的症状的发生的可能性。所以呢，会建议蔬果可以增加。那这是整个地中海饮食的一个原则。所以要多吃蔬菜水果。我发现很多老人家或者是男生特别不爱吃蔬菜水果啦。哈，那来请教一下赖医师，当然很多人都说啊，我这能够保留真牙是最好了。可是上了年纪，牙齿那么好的人真的很少了。所以难免还是会使用到假牙的时候。所以什么样的情况下是确定我一定要做假牙比较好？好，那不外乎就是缺了一颗牙，当然就要做。那因为牙周病拔了牙也是缺牙，也是要做。那有些根管治疗完，因为它是牙痛，它必须要做根管架才不会痛。做完根管架的牙齿其实也是脆弱，它只是解决你痛的问题。可是怕你咬硬了，它就裂了。所以在你还没有裂之前，我们给它一个牙套，把它保护起来。这个也叫做假牙的一种。好，那当然我们图卡上面有说比较特殊说先天性疾病那个，我想在观众的朋友里面的例子不多。那最重要还就先不考虑了。对，那不外乎最常遇到的就是缺牙跟牙周病的治疗。一个是蛀牙嘛，对，还有根管治疗。要根管治疗的人嘛，对，还有这个齿列矫正之后要维持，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有些可能像成人做矫正哦，他就是因为牙齿歪了，它就是倾斜了。对，那我把它扶正以后，你不要以为它就乖乖不动了。对，你把矫正器拆掉，它还是倾斜。所以你扶正以后，那个缺牙的地方，拜托你还是要把它做一个假牙，把它挡住一下，恢复它原本有的样子。这样才能够说避免又在后续的倾斜。对，牙周病治疗后的维护跟固定。牙齿严重磨耗的全口重建，这个就比较少见。怎么说？有些嚼槟榔的病人，有些就像每天磨牙磨到坏的病人，他的牙齿下面大概有14颗，对，全部一起坏。那一做，主持人那都是14颗，很难做。对，上面也14颗，这种案例台湾不多。对。先天性疾病我们刚刚提到了嘛，好。后天的外伤，比如说断裂、崩角的重建。小朋友在学校荡秋千、游戏跟人家擦撞，掉下来。对，有分缺一角的，对，也有整个掉下来的。对，特别容易发生这种状况。缺一角的，很多家长很可爱，拿那片给我，赖师能不能粘回去？粘不回去。粘不回去。那就用套的了。那更重要的是整个掉下来的，他拿回来有意义喽。还可以粘得回去啊？那叫种回去了。可以种回去啊？那个也叫植牙那是自然牙的植牙。如果你掉下来发现它是一整颗，赶快捡起来哦。是那个捡有意义。一颗真的很多钱啊，是不是？对。还有一种是四环霉素导致的牙齿颜色异常，这个现在比较少吧？很少了，因为早期这个药很好用，感冒小朋友都在用。可是自从他长大到12岁以后，发现怎么换的牙全部是四环都是黄的。所以这种药在12岁以内是禁用的。它是个消炎药。对。因为我小时候有发现有一些同学牙齿都是黄的，这是造成的，就是四环霉素造成。对，完全正确。但是那是完全无法修好的吗？我们现在牙科医师是用贴片方式把它贴起来复原了，遮掩它那个不美观的颜色。对。好，那当然大家前面都说这个牙齿，如果你要这个很好的话，然后你要这个咀嚼很好的话，可以预防失智症、阿兹海默症这一些疾病嘛，哈。但是吃多慢才合格呢？我们休息一下，回来告诉你。
说吃饭一定要细嚼慢咽，但是吃多慢才合格，才对身体健康有帮助呢？请教一下我们的杯盖。好，那基本上呢，我讲到吃多慢这个东西，我通常会建议大家至少要吃20分钟啊。那为什么一餐饭啊？一餐饭要在20分钟内，不是20分钟内吃完，是20分钟之后完成这样。要超过这样20分钟，主要是影响我们身体的饱足感的激素呢，大概有像是饥饿素或者是像瘦素等等的激素，大概是在20分钟之后作用会比较强烈一点点。那这个东西呢，就是有些在体重控制的人也可以使用，就是延长你放慢你吃饭的速度。那一口呢可以咬个25-30下，那增加你的就是饮食的时间，也可以吃少一点东西。那这个在有一些研究上面是证实说可以帮助减重的。那在牙齿的保护上面啊，或者是饱足感等等的，对于老人家来说，也可以增加食物的美味，因为他在吃东西的过程中才可以享受这个食物，而不是狼吞虎咽这样子。那对我们的消化也不好。对，所以我通常会建议至少20分钟，然后每口咬25下。好，我们来看细嚼慢咽有哪一些好处。除了当然减重是很重要的了哈，当然它可以让食物变美味。你一口就把它吃下去，美味只有1秒钟。对。但你花了30下，咬30下，多了30秒的美味，对不对？哈，还可以帮助减重。这个刚刚提到了要超过20分钟嘛，对不对？它就可以减少，像是咬比较久的话呢，饥饿素的生成就会比较少。饥饿素顾名思义就是让你饿嘛，那当饥饿素生成减少，那你就比较食欲就会更少一点，你吃的热量就会更低。因为你吃太快就会吃太多，对不对？哈，促进消化，一定的哈。对，可以预防口腔的问题。为什么？因为唾液分泌多一点，有润滑的效果。对，说话会更清晰。然后重点来了，今天的重点就是可以保养你的大脑，然后预防失智。大家都不想失智，我们刚刚都在讲说，我们常常从房间走到客厅，然后忘记我来客厅干嘛，有没有？大家就要小心了。你要先从你吃饭的速度开始控制开始哈。那当然，这个牙齿不好呢，你缺少了咀嚼能力，你很可能同步就发生了失智症、阿兹海默症这些现象。然后呢，所以现在在日本的胸腔外科的手术常常都会叫牙科一起来会诊，为什么？为什么？其实你把它想成我们牙周病的细菌。或者蛀牙的细菌，其实跟我们全身的致病的细菌有些是雷同的。那我再举个例子哈，我们牙科蛀牙的细菌有一种叫链球菌，偏偏跟我们心脏有一种就病叫心内膜炎，它那个细菌的种类是一模一样，那就回想说，这个细菌到底哪边来的？这个心脏，对，这心脏那么密闭的，没有跟外界相通，想来想去就跟我们牙科的细菌有关。假设今天一个病人拔牙，一定有个伤口，一定有个血管，那一定是伤口在。然后如果说口腔内细菌够多，然后它透过血液循环到心脏，如果它本身心脏瓣膜又不是很健全、很健康、很强壮，它就会在那边堆积，那就会产生致病，叫心内膜炎。所以在拔牙前，我们都会问病人他有没有这种心脏的病史。如果有，那处理方式就不一样。那我们就反过来就是说，牙科的细菌跟心脏的细菌有关。那另外一个牙周病的细菌，跟我们全身像类风湿关节炎，它也有细菌的造成的种类是一样的。那也有报道说，牙周病跟糖尿病是有相关的。有牙周病病人比较容易有糖尿病，那除了家族病史以外，就是说这两个是有正相关的，所以不要小看牙科的细菌，牙科细菌大概有400多种，400多种啊，有好菌也有坏菌。那我也常跟客人开玩笑，我们今天如果在路上被一个野狗咬到，跟我被我老婆咬到，其实处理方式完全不一样。谁比较严重？我先讲啊，急诊医师告诉我一句话，被人咬到才更多。所以因为人的这个细菌种类太多种了，所以我们要把自己口腔卫生习惯要养好，要好的卫生习惯。对，好，所以好的卫生习惯一定要年轻的时候就要开始建立了，对，然后半年就要去洗一次牙，反正有健保嘛，对不对？所以在饮食上有一些食物其实也可以帮助我们来保护我们的牙齿。对。那基本上呢，就是像刚刚医生有说到，像我们口腔有很多细菌嘛，那
大部分这边列出来的食物呢，有些都是可以帮助我们抑制口内的一些细菌的一些食物啊。像以香菇来说的好，它里面就有一些三铁类的化合物，但这化合物也是有研究显示说可以抑制一些链球菌的生长这样子。那像芥末呢，有一些含硫的化合物也可以抑制。那绿茶里面呢，就是儿茶素啊，儿茶素的含量呢，它也可以减少口内的一些像是造成蛀牙的一些链球菌的生长。那芹菜的部分呢，就是一些膳食纤维含量高一点的蔬菜，它可以在咀嚼的过程中也可以帮助我们清洁牙齿这样。那再来呢，像比较特别的就是芭乐跟柑橘类的一些食物，这些就是富含维生素 C 的食物。那维生素 C 它可以帮助伤口愈合。那像后面提到的乳酪，那像乳酪呢，它就是有一些 B2 或者是像是钙质。那 B2 来说的话，它可以预防我们的口角炎。那钙质的部分呢，又跟牙齿的生长也有关，所以就是也是一个建议大家每天都可以吃的乳制品，一天建议就是要吃1到2杯的牛奶嘛。所以政府会这样建议，就是有原因的。那再来呢，薄荷就是它可以帮助我们嘴巴的一些芳香啊，就是比较不会有一些气味的生成。那口香糖的部分呢，大部分就是很常会听到一个叫做木糖醇，就是一个代糖。对，那这个代糖呢，它其实也可以抑制细菌的生长。那它也是没有热量，所以很常在一些口香糖上面会添加，就是木糖醇的部分。那花椰菜呢，其实也是一些含硫化合物的，有研究显示也是含硫化合物，可以帮助一些细菌的抑制。那最后水的部分呢，就是多喝水可以帮助口腔润滑。那我之前是听过有医生说，喝水前可以漱口一下，那帮助唾液的分泌。那我不确定这样是不是？喝水前漱口是拿我喝的水来漱口，对，就漱一漱再吞下去，对，是这个概念。我不知道是有这个说法吗？其实唾液会分泌，一定受到刺激，对，都是食物进来了，又开始咀嚼了，就是这个引擎发动了，才开始会有分泌唾液了。所以你进来的不管是水或者是食物都可以有刺激到，但是我相信食物的刺激那种发动的效果会比较强烈。就先看一个好吃的东西，对，然后流口水了。再还有一个例子哦，我中午12点来找我看牙的病人，我头最大。为什么？你嘴巴张开，都吸口水的量都比较多，因为生理时钟来了，想吃东西了，那口水的量都真的是比较多。拜托，你应该说下午2点来看牙医的病人，你比较头大吧？人家刚刚可能吃了什么东西有味道，对不对？对，这都是要注意的。好，那刚刚我们提到，除了假牙之外，很多人都很想要了解是植牙。虽然植牙没有健保，所以我想知道，我现在开始要存钱了。什么情况下，那这个植牙呢，价差其实很大的。台湾现在目前植牙的品牌有29种以上了。那当然有国产，也有国外的。那我们不是说国外的月亮比较圆。那我讲，只要卫生署许可的厂牌都是好的厂牌。那当然上面的假牙的材质也有分，我们把它想成底下是个地基，上面是一个房子。有好的地基，再配合上面的房子，这样的假牙才会用的比较久。早期你要看哦，10年前大家都开始流行植牙，对，植，5年10年后呢？看是不是植牙的病人开始会出现一些需要维修了，所以坊间常说，我找不到我以前的植牙医师，或者说植牙医师那个厂牌没有在代理了，所以他要换零件的时候找不到厂商可以换零件，那他就开始会问其他家诊所怎么处理。对我来讲是有点难，是因为我不大好意思问他，你有没有打电话问你之前用的是 A 厂牌还是 B 厂牌？如果问到是这个没有代理了，那一根植下去真的是没什么用啊。所以要拿出来重做，拿是拿得出来，那产生新的伤口。对，只是说病人愿不愿意的问题。那反过来呢，我们从历史上学经验，他为什么一开始不会说选个比较好一点的厂，好维修的？这个厂商如果说在台湾不会说代理权不见了，那当然也要找到一个肯负责的医生，然后你要把它想成。它不是植下去好用就好，我相信在5年10年以后，一定会有一些小问题需要维修，那肯负责的医生，再加上好的肯做一些零件维修的厂商，那他能够提供这样的服务，我想对这植牙来讲才是有正面意义。但反过来就是说，植牙其实是个好的东西，有时候为什么会给观众朋友认为一些负面的影响？我认为是因为。后续的维修可以让病人不是那么满意，
所以以至于说他对植牙的影响没那么好。所以我觉得我们牙医师自己本身也要说对病人一种责任啊。那就算不是熟悉的厂牌，我们能够帮忙的，我们都尽量给他协助，让他觉得对植牙还是要有一个信心啊。你知道，就是跟你买那个家电啊，或者是3C 产品一样，一定要求保固。对，是不是？对，是有这种精神。要不然你到后面真的是叫天不应，叫地不灵啊，是不是？对。我以前一直以为植牙就是一根一根植进去，没有，现在是一整口是只要这几根。这是对银发族比较有可能需要的。比较接受度比较高，是不是？他也许银发族他缺的牙齿比较多颗，你不需要少一颗植一颗。我可能说我只要有6个桩或4个桩，我上面就可以做一个假牙，是固定式的，让他不用拿上拿下。因为假设跟他讲说一颗植牙费用多少，他心里会想，哦，我如果少10颗，是不是费用就很高？那其实不尽然，其实你可以挑比较经济实惠的方案，一样是可以固定式的，不用到少一颗植一颗的方式，是我这样的图片的，对。哇，这现在也真是越来越进步，也是针对银发族来讲，希望说对他们的预算能够有所帮助。对，所以现在告诉自己要开始存一笔这个将来的植牙基金了。对。那当然，今天真的透过2位这么专业的观念，让我们知道这个失智症、阿兹海默症都跟我们牙齿的健康有关系，所以请大家一定要好好的刷牙，每半年都要去检查1次哦。非常感谢2位提供这么多宝贵的经验给我们，谢谢。也要谢谢观众朋友的收看，我们就下次再见喽，拜拜。